小朋友来12一定要吃这些东西。第一个是上面有一个豌豆的图案，它长得像豆浆，很好喝，把它当早餐。这个姐姐蛋奶过敏，所以我们找到了这2个。A 的比较不甜 ，B 的比较甜，因为它这个已经很甜了，所以建议不要再买 B 的。好，第2个 bagel 博物馆的 bagel 很好吃，肉桂的很甜，很好吃。我还有吃一口原味的。抹酱也很好吃，对不对？对呀、还有一个烤肉也很好吃，就在我们饭店的旁边。它就是鸡肉的烤肉，鸡心也很好吃，还有饭团，很多软，很好吃。下次有来12也可以来吃吃看我推荐的东西哦。我还有做笔记哦。